开始。那你去告诉他，你看着他的眼睛告诉他，你在意他，好吗？好。日前，关晓彤图兰朵的哭戏花絮曝光。关晓彤哭戏感染力好强，还没开拍就已经哭成泪人，看起来很有代入感，看着已经再心疼了。关晓彤在电影《图兰朵魔咒起源》中饰演一位被魔咒附身的公主图兰朵，她身穿一条白粉纱裙，气质非常优雅。关晓彤演技真的进步很大，一秒入戏，这现场一变过，开拍之前就哭成了泪人，太有感染力了。